有可爱的宝贝们，今天我又来啦！今天我拍的是放学回家的路上的一些有趣的事情。今天原本想要拍那个外婆带黄奕剪头发，结果呢，我在我们镇上找这个，人家不愿意拍。然后我其实原本不是想在这里拍的，我原本是想在那个就过轮渡的那个地方拍嘛，但是他那边不知道为什么这2天没人。然后我在想现在怎么办嘞？那我要不还是去那个地方？虽然说那个剪头发的不在。然后临时改了啊！我现在在这个学校这边，然后今天临时改成说，外婆带黄奕，就是等黄奕放学，我们是计划带黄奕去剪头发的，但是那个老板不在，然后就没有剪，就大概这个样子，大概这个剧情了。先把学校的部分拍完吧。哎呀，我感觉我们这边的冬天看着还是绿茵茵的，就并没有说就是很像冬天的样子。外婆的假发在这里面。能不能直接套进去啊？我今天这头发也不知道怎么回事，可能是昨天晚上睡得太乱了。这这么戴起来，这样子不行，这个还是要扯掉。痛死了！说了好。哎，我真的就拖延症非常厉害。我说了好几个月了，我说外婆这假发得要重新买一个，到现在我都还没买。哎呀，我这拖延症看我还能拖到什么时候啊？看我这拖到什么时候？除非哪天这个假发不见了，我可能会就真的会要去买了。给大家看一下，之前就是有人问我说，怎么把2个人对吧合在一起？我跟大家讲一下，就是你可以同一个角度啊定在那里拍，然后把2个人的一个戏份一条视频全都拍完，就这样子。就前面先把他拍完对吧？把外婆拍完之后呢，我去换衣服，然后就是把黄奕的部分拍完。再把他们2个，这个是主轨道嘛，然后这个地方是加了那个画中画，然后把它合在一起就可以了。因为我这个地方呢，是因为它是反在这个上面的，就是反在这个上面的，所以呢，它本来它这个底色就是有点这种黄不拉几的，所以我这里直接用了一个混色的模式，它就可以了。如果说这样子不行，觉得很奇怪的话，咱们就可以直接用蒙版，就直接用蒙版去把人物的那一小块部分给弄出来就可以了。然后就其他就不用管，基本上就是我做的话就是这么一个道理吧。反正这样子看也还挺自然的。就外婆在后面，黄奕在前面走。校门口拍完了，我要把他的门给关上啊！我刚看那个角落，我还以为是块镜子，感觉好像块镜子，结果看它是个洞。现在呢，学校的戏份差不多拍完了，所以就不拍了。把这里录一下吧。算了，不录这个地方，然后我再去下一个取景的地方。还好今天天气好，天气不好我也不会出来拍，所以呢也是临时决定。原本计划真的就是在这边，我现在就带大家去看那个很老的那个理发店是长什么样子的啊。但是很可惜，就是人家没上班，这2天不知道干嘛去了，所以呢就是也没办法，就只能说借他的那个场景稍微拍一下，没办法拍那个过程嘛，就怎么刮胡子啊，怎么剃头发呀，就没法拍。今天应该会去那个废弃的那个轮船那里稍微的取个景，不会取太多，因为今天重点不是拍那个嘛。主要是我原本就是今天被拒的那个地方呢，其实效果也不是很好，因为没有阳光，没有光的那种地方真的很难拍出效果的。天哪，我的头发上是什么东西？星期1呢，我得要拍其他的东西了。星期2呢，我得要去一个秘密的地方，到时候拍给大家看吧。难得有一次机会去到那里面，因为平时的话也不知道以怎么样的一个理由过去。如果有时间真的就可以去，如果没拍的话，那就是没时间，那没办法。这边是我们的一个水厂。哎呀，这里是个上坡，有点难走，然后一直往前面走。小菊花，这里要不要取个景呢？等会儿再过来吧，等一下有需要再录吧。现在先去一个比较重要的地方去拍。
我看到一个招聘了啊，开拖拉机司机1名，4800一个月。大家觉得这个工资怎么样？4800一个月就到了呀，就这边，这里，这个地方，它这里都锁住了，因为没有，就是大家不要误会啊，我没有私闯民宅啊，我没有私闯民宅，这里就是一个公共区域，就是一个楼梯间的。下一个地方，拍到一半，这个太阳没了啊，阴下来了，哎，然后去到那个废弃的船那边去拍一下。其实我昨天有在那个船上面，我上去了。哎，怎么讲呢？它那个不好拍，因为它整个那个空间它是斜着的，我连那个手机支架都没办法放。这边的灰真的好多呀，这个路上来来回回的车也多，疯掉了。就是这边过去，应该算是一个老码头，现在废掉了。我冇这咋？你穿着你带了白的什么的？好吧，好啊。这行，这照相还好就回答。对的，因为我是VR转老嘛的，那是哦。这是老的噻，不是他让他带去拍到蛮好看，他蛮好看的啊。因为我就拍的那么样，你可以吊着卖那种黑的，就是要是那种就是一透气又热乎。其实冬天你带起好热乎，是夏天你没带啊。是的，冬天好热乎。你让他带去，蛮老是好看的。你再看，看到蛮老都是小子嘛，都蛮好看。他可能在发现不适合他哦。是的，是。笑死了！我真觉得这2个婆婆真的太可爱了。我要在那个破船那边拍嘛，然后我的一些衣服我就想着说放在他们的那个凳子上面，我就跟他们讲一下嘛，然后他们就跟我聊天，然后这个戴帽子的这个婆婆呢，她看上我的假发了，她非得要试一下，说戴上去还是挺暖和的。好，我们准备回家，然后呢，现在过来看一看。这边也住了人呢，这上面有个鸟窝。今天真的这几天都没有出太阳，今天反而还出了太阳。我们这边可是西极洞庭湖呢，鱼米之乡，鱼米之乡。我们这边渡口的话，应该是5点、5、6点那样子就收渡了啊。这边是有一个废弃的轮船，然后过来看一下，看这里面什么样子，然后能不能拍。哇，这怎么上去啊？我的妈！这上不去吧？这怎么上去啊？这没法上去啊！这怎么上去呢？爬上去啊？能吗？哇，这边主要是这边怎么上去啊？我的妈！这能上去吗？人得要爬上去啊！哪里？这前面肯定是不好爬呀。这边能爬上去吗？爬上来了，感觉这边怎么还是个斜的呀？这个应该是个游船，听这附近的人家讲的。但是里面都已经乱七八糟了的啊，就是已经废了很多年了，好像10几年了，10几20年了。然后那个奶奶说，她说可能这个地方到时候可能会把这个船给卖掉，这里面还是挺大的，就是感觉在这里面生活跟在地上生活没什么区别啊，只是说在船上面可能就更加的晃荡一点，就容易晕容易吐。带大家看看这个船头的视角，这个船头，哇，这里面又算是干嘛的我也不太清楚。有落日，这样看着很像一个小小的秘密基地。但是如果住在附近的小可爱啊，你刷到这个视频了啊，你不要跑到这里面来啊，这里面很危险的哈，不要进来。好啦，今天就这个样子啦，拜拜。